城门隧道对开有六架车连环相撞，最少15人受伤，意外涉及巴士、小巴、两架私家车同两架货车，巴士车头严重损毁，乘客受伤，等候送院治理。小巴亦都有多名乘客受伤，部分人要戴上颈箍同埋氧气罩。事发星期四晚7:00多，六架车经城隧驶往沙田，在驶入近美林村往大围支路天桥，最前的货车因应前车收慢，但是尾随的巴士怀疑收制不及，连环相撞。其中白色车司机指被后面的车辆撞到打白鸽转，好猛宝马嘅，跟住我啊撞咗落宝马度，后面几架车炒我尾，跟住之后就掉咗头咁咯。即系包括埋嗰架货车同货车咯，应该原本喺你后面嘅，喺晒我后边，而家就喺咗你前面，系啦，插晒上嚟，所以你就夹住咗喺埋边缝墙嗰度啦。系啦，警方一度封锁现场调查意外原因。ONTV 东方电视新闻台报道。